甲流呢这2天太猛了，身边的呢很多人发烧、嗓子疼、浑身都难受，包括我自己现在也是中招状态。今天呢就把我用的这2种便宜的好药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免得你们呢再绕弯路。首先明确一点啊，中疾控已经确定了，这波流感呢99%以上都是甲型 H1N1 型，传播速度快，感染风险高，而且呢不仅发烧、咳嗽、浑身难受，还可能引发肺炎、呼吸困难等严重的并发症。尤其老人、孩子、孕妇这种高危人群一定要小心。那咱们怎么办呢？第一步啊，就是及时的用抗病毒的药物，不让病毒呢在体内复制，不给它挑战免疫系统的机会，可以缓解症状，缩短病程，并减少并发症的风险。第二一个呢，就是备上一个大蒜素软胶囊。很多人呢开始痰液是白色稀薄的，后面呢逐渐变得发黄发黏，咳嗽的呢也更厉害了。这可能就是甲流感染之后合并细菌感染了，比如合并感染了肺炎、链球菌，你就可能呢会出现铁锈色的痰，还有胸痛等症状。如果感染的细菌是金黄色葡萄球菌，你就可能咳出大量的脓痰，痰中带血。还有肺炎克勒伯杆菌，这个呢多表现出砖红色的胶冻样的痰。这些呢大蒜素软胶囊呢一样就够了。软胶囊的剂型呢相比于片剂胶囊、颗粒剂起效更快，吸收率更高，天然的抗菌成分呢老人小孩都可以放心去食用。那如果出现气喘、胸闷、呼吸困难等严重的情况，一定要及时去就医。